朋友们好，我们接着来聊杜金娜之死。当然我不是警察，我不想破案。再说呢，也用不着我去破案，人家俄罗斯的这个情报部门 FSB 已经破案了。好像是这件事情刚发生不到2天，人家把什么人给做的案，怎么样做的案，家庭情况怎么样，姓甚名谁，有什么证件，人家通通的都已经公布出来了。所以呢，我呢就不用去画蛇添足的给人家。俄罗斯的情报部门 FSB 给他们去帮什么忙了？我们只是说这件事情发生的一些后续的影响。后续有什么影响呢？这个当然了，我们前面不是说过吗？全世界朋友们都知道，现在 FSB 啊就把这个脏水泼向了亚速营，说那个凶手是乌克兰政府派出去的特工人员，原来在亚速营服役过，还有各种各样的证件等等的。当然后来亚速营也做了澄清，说我们亚速营就没这个人。乌克兰国防部也做了澄清，说我们查了所有的士兵的名单，里面就没有他说的这个人。有一些专门研究 Photoshop 就所谓的 PS 的那些专家也对他的那些提供的那些照片啊证件啊做了一些分析，说他们用了一种 Photoshop 的功能叫 Gaussian Blur，就是把一种图像这个头发边缘让它融入背景的时候做一些这种处理嘛。我不是开照相馆的嘛，这种功能我经常用。我也注意到了，反正里面漏洞很多吧。当然这期视频呢也不是为了给他们就从技术方面说他们伪造各种各样的证据的这些事实的，只是说这个他们把脏水泼向亚速营是为了什么？就为了审判亚速营。审判亚速营是为什么？因为他们很恨亚速营嘛，亚速营战斗力相当的强，在乌克兰国内有一定的号召力。可能他们呢就想杀害几个亚速营的这个骨干人员。审判并不是为了说审判你无罪，就是要审判你有罪，而且罪很重，而且罪致死，还要给你判死刑，还要枪毙等等的。他们前不久不是审判几个在乌克兰海军陆战队的3名外籍士兵嘛，好像也审判了，也判了死刑了，说要执行死刑，一直也没有执行。当然这里头有他们所忌惮的这个因素在，给朋友们说过嘛。英国首相约翰逊就说你要是敢把我那俩人给杀了，我马上就对你宣战。那现在人家没宣战，就对俄罗斯造成非常非常难以抗拒的压力。如果真的一宣战，如果真的派地面部队上来，或者从海上封锁波罗的海舰队，然后呢，那俄罗斯你看怎么办？那就只有死路一条了。俄罗斯再次发出要审判亚速营被俘战士的那个消息之后啊，咱们家泽野是怎么反应的呢？泽野还是老套路，他没有打新的拳，也没有新的这个招数，还是老套路。你只要审判，就永远关上了这个谈判的大门。那他为什么用这个谈判来要挟俄罗斯呢？因为俄罗斯特别的想谈判。那俄罗斯为什么这么着急的要跟乌克兰谈判呢？因为乌克兰是一个门儿，你把这扇门给打开了，就打开了全世界的门。因为他现在身上背的所有的制裁都是因为乌克兰而引发的。如果他能够跟乌克兰和解了，那跟全世界就和解了。现在人家乌克兰就不愿意和解，你突然之间过来，摧毁了我那么多建筑物，破坏了那么多的资产，然后呢，把我那么多的发展的时间给剥夺了，就说是2022年2月24号之前的世界永远也都回不来了，死了的人永远也不可能再复活了，就是你破坏掉的这些永远都再找不回来了。那这些责任你不能说不负就不负啊，你不能说走就走啊。就是通过谈判，如果俄罗斯做出让步，退出什么顿巴斯地区，就是卢甘斯克跟顿涅斯克对他的那些反政府武装的支持，以及吐出来克里米亚，那好，那你俄罗斯下面的这些发展呢，也许我们就谅解，也许呢就是给你把所有的制裁都取消掉，就是让你一切都正常起来，等等等等吧。就是俄罗斯还是有希望的，这个希望呢就是取得乌克兰的谅解，而乌克兰呢现在就是奔着我现在跟你就是谈判只局限在交换俘虏跟交换战死士兵的这个尸体上面，其他的呢就是在满足你完全撤出我的领土，我完全的就是尊重我的乌克兰的领土跟主权完整的基础上，那我们平等的谈判。那下面的谈判可能就是赔偿了吧。
你既然造成了这么大的破坏，你总得下一个跪磕个头吧，你总得多少赔偿上一点吧，或者做出赔偿的承诺吧。然后呢，全世界就可能会原谅你俄罗斯，俄罗斯呢可能就能够赢得未来的发展时间，就跟日本一样的，就跟德国一样的。另外就是泽野他拿谈判来要挟俄罗斯，因为他也有准确的情报。现在俄罗斯上层、中层、官方、民间充分的大家都认识到了，俄军没那么强大，俄罗斯通过军事手段他达不到目的。今天乌克兰国防部情报局的那个局长基里洛布丹诺夫，他就公开这么说嘛，他说，俄罗斯人从各个阶层他们都已经明白，他们无法战胜乌克兰，这对乌克兰来说是相当重要。原来是乌克兰想通过各种各样的攻击让他们明白，他们呢揣着明白当糊涂，但是现在呢他们也终于承认了，就是通过各种各样的形式吧，承认了他们达不到目的。这就是那个咱们泽野的底气之所在嘛，就是说是你打不过我，你自己都知道你打不过我，而且你自己都在慢慢的承认。关于杜金娜之死的这个后续影响，我先说到这里。现在我们来说一说乌克兰过生日吧。昨天2022年8月24日是乌克兰的国庆。这次国庆虽然不是个整日子，因为它是1991年独立的嘛。2021年的8月24日是乌克兰独立30周年，今天是第31周年，上下不靠这个。但是呢，因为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使乌克兰成为一个国际明星，所以呢，就这个乌克兰国庆啊，对乌克兰非常的重要，也是乌克兰历史上国庆日收到这个生日礼物最多、最隆重的一年吧。今年乌克兰收到了什么样的生日礼物呢？我稍微给朋友们盘点一下。首先呢，美国就承诺给乌克兰再给30亿美元的这个军事援助，里头就包括乌克兰想要的那个陆军战术导弹，还有其他各种各样的武器。现在乌克兰已经收到了很多来自美国的武器，其中就有弹簧刀300。马上弹簧刀600也就到了，弹簧刀600就相当于天上飞着游荡的标枪导弹，它有破甲能力。另外呢，英国也没闲着，英国首相约翰逊不是去了基辅吗？去基辅是空着手去的吗？不是的，人家带着差不多1000多架无人机，另外还带着这个他采购挪威的那个黑色大黄蜂无人机的那个订单。然后交给了乌克兰。那黑色大黄蜂我以前给朋友们介绍过，当时马里乌波尔钢铁厂，就是乌克兰的这个勇士们正在坚持战斗的。那时候乌克兰政府还没有命令他们放下武器，然后等着换服啊，让他们活。那时候他们还在死劲的拼命。我就反向做了一个视频，说俄罗斯人怎么样才能够攻下那个地堡呢？如果他们有挪威的那个黑色大黄蜂无人机啊，就可以，因为黑色大黄蜂无人机啊，它是世界上最小的无人机，它能够钻过很小的这个孔洞，然后进去拍摄里面的各种各样的图像。它有这个夜视功能嘛，它有绘图功能等等等等的。那乌克兰它现在要这样的无人机有什么用呢？它以后就是做城市攻坚战嘛，你要攻打赫尔松，你要攻打克里米亚，有些呢俄罗斯呢可能会坚守，这个时候某一个建筑物你要把它攻下来。你也不想把那个建筑物整个给夷平了，那你通过这个黑色大黄蜂无人机做侦察，敌人在哪个地方布了鬼雷，敌人在哪个地方有一个狙击点，通过这个黑色大黄蜂无人机啊，你就会一览无余。当然了，这都是小家伙，那也有大家伙。大家伙很多人也都在提供，英国还承诺要提供军舰，美国要承诺提供飞机，那就连沙特都已经开始给乌克兰援助了。它援助的是什么呢？是比较有意思的是，沙特援助的是乌克兰自己产的导弹雷霆2。乌克兰的雷霆2导弹，它研制的目的是为了替代乌克兰现在正在用的，就继承前苏联的那个原点 U 导弹。它的性能好像是比俄罗斯已经量产的那个伊斯坎德尔导弹更先进，就精准度更高吧。价格也更加便宜。当然，乌克兰穷嘛，他没钱怎么办？他就外面找钱，找这些财主。那谁是最大的财主呢？沙特了。沙特呢，一下子就给了很多的钱，跟你合作研发。研发出来之后呢，我买你一大批这个雷霆2导弹，然后呢，把技术也给我，我沙特以后自己生产。
乌克兰呢，就是在2019年的时候，把这个导弹的样品，导弹的这个就是实验品已经运了一批给了沙特。沙特在前不久啊，把这个实验运的导弹又全部运回了乌克兰。说乌克兰把这一批实验运的导弹你先运，你不要就是随便打了靶了，你直接打人去算了，打俄罗斯的目标。然后呢，你现在准备给我交付的那批导弹，你也别给我了，就算我给你的一种礼物吧。等你战胜俄罗斯之后，我们再接着往下谈。沙特是非常非常有水平的，就是他把这个检验运的导弹，你打靶还不如直接打人了，打人造成各种各样的破坏。这个导弹以后也就是我沙特的导弹嘛，我自己在我自己的领土上我改革名生产，我不但自己能用，还能够往外出口了。很多军事专家他们就分析说，现在乌克兰应该还没有拿到美国海马斯运的那个增程导弹，对克里米亚以及俄罗斯境内的各种各样军事目标的打击，可能就运的这个雷霆2导弹。所以呢，我也相信他运的是雷霆2的这个导弹。好，那今天这个视频就先聊到这里吧，谢谢朋友们，再见，拜拜。